锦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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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谢谢，锦珠，谢谢，您是您是。茉莉花，哦，茉莉花，应该是茉莉花吗？这个茉莉花吧，这个是。来一下，洋芋焖鸡，谢谢。要拍吗？也好吃。好吃。洋芋鸡肉，洋芋鸡肉，洋芋是什么东西啊？洋芋就是土豆。OK。这是什么？豆花，竹筒饭。拿这个，拿这个。これもぬるいこれ、冷たくないこれ。啊，要不弄这个？啊，行，OK。啊，柠檬香酥鸡，哦，对。OK了是吧？哦，有一点辣。有一点辣的，美味しい。OK。我不会。也是啊，じゃがいも。就是老奶洋芋，哦，奶洋芋。谢谢。土豆泥儿，老奶洋芋。啊，有2盘吗4份。我们点了4份啊。哦，一份里面有4份是吧？不是，总共点了4份。真的？对。不会吧？啊？真的吗？老奶洋芋。我们点了4份，点错了。点错了。错了。啊。好吃吗？好吃。ポテトサラダの。新世紀。うまい。何これ。味付けうまいね。这个现在不烫，才从那边掰开。啊，可以吗？哦，すげえ。哦，美味しそうじゃん。美味しそうですね。美味しそう。这个不自然，你觉得？好吃吗？好吃，吃。小腿焖小麦瓜。是吗？拿下啊。还行吗？今まで食べたことないや。そう、タイみたいな。そう。タイのような味。今日はなんか珍しい料理をたくさん食べてるね。我是不是要用これはもう多分1億再生くらいいきます。ああ、谢谢。以后呢，我就多文化。不用钱，可以吗？没事。你好。你好。啊，你好。这个两边。冰的。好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听得懂啊，厉害。谢谢。你看。ご飯もありますよ。啊，ご飯糯米饭。啊，我想起以前，你这边还加菜吗？啊，没加。或者再加吧。再一瓶。多啊，多了。
豆腐啊，哎，これは对他喜欢吃豆腐，对。豆乳啊，みたいな。これは？蒜。猪肉炒饭。谢谢。谢谢。这个秋葵是白灼的吗？还是火腿？什么叫白灼？白灼就是这个葱，还有辣椒，这个切成这个丝儿。不要辣椒，不要辣椒。不要辣椒，这本身就不辣，这就是装饰品。啊，不辣，感觉。有什么区别吗？区别就是这个白灼是没有，就是这样的。一个是用那个油炝过的，一个是没有用油炝过的，就是你跟打，你跟打。我不懂啊。好，这个都是第一个，这个是腐乳的，这白灼的。对。好，谢谢。谢。这个再，谢谢。这个再来2片。莫意啊，对，不用了。这个不要，这个不要。就来2个蛋啊。谢谢。是。谢谢。神经病。我们也是神经病，你是神经病，我们也神经病。谢谢。弄饭吗？哦，谢谢。好。这是婚姻菜。哦，谢谢。对了，谢谢，这。齐了。起啦。これは花心菜です。空心仔啊，花心菜。花心的人吃花心菜。花心的人吃花心菜。花心。OK。オクラ、でかい猫。オクラ、いける。オクラ、美味しい。関係ないから。おい。美味しいでしょ。怖い。ちょっと、こんなこと我干什么？不好意思，打扰一下，烧炒马上要关门了。哦。等一下，你们就出不去了。好的。不是，我跟你们说一下，等一下你们从哪下去？好。你知道吗？我给你指一下路。好。商场关门了，这里要关门了，等一下可能就电梯下不去了。下不去了，那怎么办？是说我给你指一下路，等一下你从这个电梯直接下去就可以。你走过去。你中国人还是？中国人啊，中国人啊，我是中国人。我咋听着不像了？不像吗？哎呦，我之前也在日企干过。这样的呀？对。你是吧？日企的那个花丸干过。哦，厉害。花丸乌冬。这干嘛？这个，对吗？谢谢。哦，这可以吗？谢谢。好。我们走了。那谁呢？我们走了。要这里这里个嘞，一起说话的。我们走了，再来一遍。好吃。对，所以我们走了。对呀，再见。1、2、3，我们走了，拜拜。谢谢，拜拜，老板，谁又来了？谁又来了，老板，谁又来了？谁又来了，老板，死啦的。